苏花糕的建设计划也在抗议之下不断搁置，使这段天空断桥一直无解。此处的园区计划难以启动，这四座天空断桥就从2003年一直留到了现在。不知道常常上路的大家有没有注意过，台湾有许多的天空断桥，尤其某些设施的相当明显。像是开行国道二号前往桃园机场时，在经过大园交流道前，都会看到一个很长的天空断桥。这些断桥大多都是未来预留衔接他处，只不过因故暂时停工或改变计划而形成的奇景。那我们今天就来认识台湾公路的五大断桥吧。首先是位于中美快速道路北投路段的天空断桥，这边预留了四处匝道作为北投士林科技园区的对外联络道路，但是因为住宅用地的旧建物还没有拆除，此处的园区计划难以启动，所以这四座天空断桥就从2003年一直留到了现在。目前台北市府已经启动此路段的工程，第一期工程会让福国路以平面方式延伸，现今第一期工程已经完工，第二期则会让福国路爬升至高架形式，衔接到目前这四个断桥处。第二期也已经在2017年发包完成，预计2022年底完工。未来匝道完工后，可方便中美快速道路直接通往承德路，车流也可以从福国路上匝道后，向北通往北投与淡水，向南连接黄河北路与社子地区。再来是国道二号的大园断桥，这里的断桥处原本计划新建国道二甲线，会一路向西抵达台15线，最后衔接西滨快速公路。不过因为经过许厝港湿地，工程计划在抗议后被迫停摆，但是还是有预留通往国道二甲的匝道。最后高工局为了搁置争议，决议先试作至台15线，目前工程已经动土，预计在2023年底完工。不过目前开工的路段仅有第一工区，第二工区因为航空城的征收案尚未施作，等待征收完成后才会与现在的大园断桥接起来，汇集成为国道二甲的主线，并计划在此设置匝道连接到机场。不过未来在台15线的结尾处还是会形成一个天空断桥，预留前往台61线的衔接处。然后则是位于国道5号终点处的断桥，在此原本计划衔接苏花糕连接到花莲吉安，当时工程已经准备在2003年发包施工。不过受到慈济与环保团体压力的花莲县长谢珊珊表示希望缓建苏花糕，行政院则给予三个月的缓建期限，但是花莲县府在缓建期限内将提议尽速新建苏花糕的公文呈报行政院后，却又被行政院驳回。之后苏花糕的建设计划也在慈济与环保团体抗议之下不断搁置，最终以苏花改的计划来替代，使这段天空断桥一直无解。不过在苏花改工程完工后，要从国道5号前往苏花改的起点仍然需开行一大段的平面道路，所以高工局计划运用为苏花糕预留的衔接面往南连接到台9线，但是衔接到台九线后还是难以避免苏澳地区车流拥塞，而且地方也不同意，加上对于节省行车时间的效果有限，所以后来高工局提出了第二个方案，会设置 7.1 公里的联络道直接连通到苏花改的永乐地区，路廊与过往苏花高的预定位置几乎相同，在下匝道后可直接通往苏花改的东澳隧道，总经费为178亿，最高速限80公里，工程约5年半，预计尖峰时间可以省下15到20分钟。除了北部的三个断桥之外，在台中还有最著名的东丰快速道路断桥，这里原本计划新建从丰原连接到东势的快速道路，在2015年通过环评后工程便开工，但是审查结论及程序引起了争议，所以遭到环保团体及地方民众提起行政诉讼，经过2年多的审理后，2017年台中最高法院判决违法，撤销环评审查的决议。整条东丰快速道路分成5个标案，目前4、5标已经完工，剩下有争议的1、2标则进到二阶段环评，第三标则会等1、2标确定后再发包施工。1、2标的隧道方案因为通过龚老坪的山区，而且又引发921大地震的崔龙埔断层再次通过而产生争议，最后在原本1、2标的隧道方案之外，
再加了绕过宫老坪山区行经大甲溪南岸的河堤方案，不过却在石冈地区遇到了征收问题。在不断修正环评报告书后，还是以原方案的路线来推动，最终二阶段环评也在今年通过，并以2022年复工、2026年完工为目标。目前新建中的丰势交流道已经预留接合处，采国道4号在上、东风快在下的双层高架桥模式，接着国道4号便进入隧道前往丰原潭子，东风快也会在左侧进入隧道，朝着石冈与东势方向前进。出隧道后设置石冈交流道，跨过台三线，沿着大甲西南岸布设路堤向东行，接回已经完工的第四标后，在台八线的起点旁设置快速道路终点，快速道路总长约 9.3 公里，完工后将可提供东势、石冈、新社、和平这些山城地区进出台中市区的便捷道路，同时打破现在大量车流来往只能依赖台三线的窘况，达到交通分流的功能，提供台中山线居民一条方便的救援道路。最后则是位于台61线终点处十分的天空断桥，这里的所在位置相当荒凉，而且要前往台南市区还必须绕至173线与台17线，相当的不便利。不过根据2009年的施政计划报告，这里原先就规划设置曾文溪桥，并计划与台61线的七股段一同施作，但是同年12月台江国家公园挂牌成立，此处成为了国际级的保育湿地，设置曾文溪桥的计划也就此告吹。不过还是有在台61线的十分交流道终点处预留通往曾文溪桥的衔接面，在近年来陆续完成环差报告及湿地保育评估报告后，建设计划终于在2020年核定，未来会新建桥梁跨过曾文溪后连接到台江大道，工程预计2022年开工，2025年底完工。完工后将透过与台江大道、台17线、国道8号及台南都会区北外环道路的连接，让台61线前往台南市区与南科更加的便利。